要善待你的母亲，因为这辈子见一面就少一面，她下辈子不会再来了。这句话听起来有些决绝，甚至带着一种让你心头一紧的冷意，但这正是生命最真实的底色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任何一种关系像母子这般，既是血肉的相连，又是渐行渐远的目送。你要明白，她的大半生都在为你而活，她的世界很小，小到里面装满了你，而你的世界很大，大到常常忽略了她。所以当你在外面受了委屈，遭遇了风霜，请把那些难过的事烂在肚子里，不要告诉她，因为她帮不上忙，除了在那无数个漫长的黑夜里辗转反侧，独自垂泪，她什么也做不了。你要懂得，真正的孝顺不仅仅是给钱给物，更是一种报喜不报忧的慈悲，是一种为了守护她内心安宁而选择的深情沉默。我们总以为诚实是人与人之间沟通的最高准则，但在深厚的血缘面前，有时不加节制的诚实反倒是一种残忍。在一条并不算宽阔的街道上，有一间开了10几年的干洗店，店主是个40出头的男人，姓林。老林每天的工作就是与各种面料的褶皱打交道，蒸汽运动冒出的白雾终日笼罩着他，他的皮肤因为长期的水汽浸泡显得有些发白，双手由于反复的按压而布满了老茧。老林的母亲快80岁了，执意要留在老家的县城，不愿搬来城市给儿子添麻烦。老人家总说，城里的空气里没有泥土味，住着不踏实。于是老林每周都会雷打不动地打2次电话，听听那个苍老却精神的声音。那是去年深秋的一个深夜，老林的店铺因为线路老化发生了火灾，虽然扑救及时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但损失了一大批客人的高档衣物。那几天，原本整洁的店铺里满是焦黑的残骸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焦糊味。老林焦头烂额，四处筹钱赔偿，甚至把开了5年的二手车都卖了。就在他最疲惫，最想找个肩膀靠一靠的时候，那个熟悉的号码出现在手机屏幕上，那是母亲打来的电话。老林站在一片废墟中间，看着满墙的焦痕，喉咙干涩的发烫。电话那头，老人家声音轻快，絮絮叨叨地问他吃得好不好，问城市里的天气是不是转凉了，还叮嘱他一定要记得加件厚衣服。那一刻，老林很想对着听筒大哭一场。他多想说，妈，我撑不下去了，店没了，车也没了。但他深吸了一口烟，努力压抑住胸口的酸楚，让声音听起来像往常一样平稳，甚至带着一丝笑意。他说，妈，你放心吧，最近生意太红火了，我刚给车子做了全面保养，打算过阵子开车回去接你吃顿好的。挂掉电话后，老林蹲在路边，在冷风中失声痛哭。但他心里是安稳的，因为他知道，如果刚才说了真话，远在几百公里外的母亲余生可能再也不会有一个安稳的睡眠。他会自责自己老了没用，帮不上忙，他会反复在脑海里勾勒那场大火的恐怖景象，直到把自己逼进精神的死胡同。老林用这种近乎孤独的沉默，为母亲筑起了一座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。这种隐瞒绝非欺骗，而是一个成年人在认清生活真相后，对至亲最温柔的守护。我们必须要明白，所谓的尽孝，很多时候其实是在守护老人的那种无知之福。老人的世界由于生理机能的退化，变得越来越窄。当他们老了，他们的睡眠变得轻薄如纸，稍微一点风吹草动，就能惊扰他们整夜的安宁。如果你将那些沉重如铅的现实压在母亲的肩头，她会像一个在风暴中失去方向的舵手，除了看着你的船摇摇欲坠而心惊胆战，别无他法。现代生活的节奏太快了，快到让我们的母亲甚至无法理解这个时代的规则。你在公司里遭遇了裁员，
他在乡下可能根本无法想象什么是人力资源优化。你在感情里遭遇了裂痕，他可能只想不通，为什么现在的年轻人不再懂得修补。这种由于时代断层带来的认知落差，会把你的痛苦在他们心中无限放大。在他们眼里，你依然是那个摔了一跤就会哇哇大哭的孩子，哪怕你现在已经能够独当一面。门前有车，名利双收，并不代表真正的富足。如果家中的老母亲还能吃得香，睡得着，还能在清晨的阳光下安稳地修剪她的盆栽，那才是你这一生最大的财富。父母在的时候，人生还有来处，你依然是个可以撒娇的孩子，你的生命背后还有一道挡风的墙。父母离去的时候，余生只剩下归途，你将独自面对那荒凉的终点，再也没有人会为了你的一顿晚饭而牵肠挂肚。如果你现在正感到疲惫，感到那种对未来的恐惧和对父母老去的焦虑，请试着做一个小小的练习。当你下次准备拨通那个熟悉的号码时，先闭上眼睛，感受一下你的呼吸，试着把注意力从那些让你心烦意乱的琐事上移开，想象你正站在童年时那个洒满阳光的院子里，去回想母亲为你做的一顿热腾腾的饭菜，去感受她轻抚你额头时的温度，然后在开口说话的那一刻，把你的语气调得轻盈一点，不必刻意制造虚假的繁荣，只需告诉她，你今天看到的一朵云，吃到的一口好菜，或者仅仅是度过了一个平静的午后。把那些沉重的包裹放在你自己的肩头，因为你尚且年轻，你有力量扛起它们，而它已经到了该卸下担子，在夕阳下静静坐一会儿的时候了。这种有意识的筛选，会让你在未来的某一天回想起这段时光时，没有遗憾，只有心安。生活就是一场漫长的返乡之旅，我们每个人都是被福气选中的行者。能照顾母亲的晚年，是一种难得的运气，更是一场深沉的修行。当你学会了用这种保护性的沉默去爱她，你就不再是一个索取温暖的孩子，而是一个能够给人遮风挡雨的大树。愿天下的母亲都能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愿他们的心里不再装满忧虑，只留下平安与康乐。如果你也感受到了这份宁静的职责，不妨在心底默默许下一个诺言，从今往后，只把最和煦的风带给那个最爱你的人。愿你的母亲福泽绵长，愿你的孝心在这份清醒的爱中，化作她余生里最坚固的铠甲。我们可以一起在这里，为全世界的母亲写下一句真诚的祝福：健康长寿，平顺安详。订阅我的频道，一步见山，见自己。